有时候我们看脸型或是看脖子的比例，大概可以推测这个病人是不是有呼吸中止。包括脖子看起来就比较短、比较粗的人，确实比较容易呼吸中止症。那再来，你可以去看一个人的侧脸，如果说他的下巴是比较后缩的，就是侧面这个长度是比较短的，比较长的就叫后倒嘛，对不对？然后比较短的就叫下巴后缩。如果他的下巴是比较后缩，脖子下面这一坨肉是比较垂的，通常会呼吸中止的几率就比较高。所以跟脸型和跟脖围确实是可以预测这个人是不是有呼吸中止的。